波轮洗衣机、全自动洗衣机、带烘干的、不带烘干的，你看我这么多的洗衣机，哪台洗衣机好，哪台洗衣机不行？你今天去选洗衣机，你看全自动的，他说全自动的好；你看波轮的，他又说波轮的好；你看带烘干的，他又说带烘干的好。他真就是见什么样的人说什么样的话。但是呢，我们现在买洗衣机呢，都是在网上看那个短视频，很多的短视频告诉你，咱们今天选择洗衣机要看洗净比能达到 1.20 以上的衣服就能洗得干净。但是这台洗衣机大家都用过吧？你看它的洗净比能达到多少呢？连1都没1上，反而波轮的洗衣机要比很多的全自动洗衣机都能洗得干净。那我们为什么不选择波轮洗衣机呢？2个原因。第一个，它是上翻盖的，上面做不了柜子，而且呢，它是这么转的，洗完了衣服都扭成麻花的。而全自动的洗衣机呢，它是前翻盖，上面可以做柜，放点零了八碎的东西。同时呢，这台洗衣机它是这么转的，洗完了衣服呢，一个是一个，它不伤衣服。但是呢，你买回来的全自动洗衣机，你会发现根本就洗不干净。为什么洗不干净呢？全自动的洗衣机它是靠摔打力把衣服摔干净的。你比如说像这台洗衣机，在洗衣服的过程当中，衣服就在里面直雇佣，根本就没形成强有力的摔打力。而这台洗衣机在洗衣服的过程当中，它呢上下翻滚，激情澎湃，洗衣服呢就是特别的有劲儿。所以呢，洗衣机是属于家中必备，千万不要交那个智商税，选不对全部都白费。今天呢，我来教你如何选择一台好用洗衣机，你跟着我的步骤一步步来。首先呢，这个白色洗衣机是不是没有劲儿？而这台洗衣机是不是有劲儿？那重点要看什么呢？重点要看它的电机。其实呢，洗衣机它的工作原理是特别的简单，就是一个外壳里面套了一个电机，里面有个内筒。电机一转，内筒就跟着转。你比如说把后盖给打开，如果说你看到这种电机的情况下呢，千万不要去选择，因为呢这个洗衣机我们称之为叫皮带电机。皮带电机呢是大轮套小轮，这是它的电机，通过这根皮带带动内筒，也就是1:12的传动比。你在用的过程当中越用声音越大，同时呢这根皮带呢越用越松，将来呢会发生严重的抖动现象，并且呢它丢钻。你比如说500钻洗完，由于呢这根皮带特别松，实际上就跑了300钻，那你告诉我这衣服能洗得干净吗？那什么样的洗衣机比较好呢？来，你看这一打开之后就不一样了，这叫直驱电机。直驱电机它是1:1的传动比，也就是说电机转一圈带动内筒转一圈，它不丢钻，而且呢它也叫磁悬浮。由于它没有皮带就没有摩擦，后期也不会发生严重的抖动现象，这不就是一台好洗衣机吗？但是呢，你今天到哪儿买洗衣机都叫直驱，这个直驱那个直驱，你会发现，你看这个白色没有劲儿的，是不是？你看它也叫直驱，但是呢，它这个钻子叫什么呢？叫塑料的。而像这个灰色的，刚才有劲儿，是不是能抡起来？你看它就是金属的。那为什么要金属的好，不买这个塑料的呢？因为呢，洗衣机在高速运转的过程当中，它会产生高温。来，你看，整个塑料的这个钻子，你拿篦子刀一割，它就能割掉，看见没？这纯就是塑料。然后呢，拿打火机一烧，它就容易烧着。因为呢，洗衣机在高速运转的过程当中产生高温，一旦要是着火了，那得不偿失。同时来讲的情况下呢，它没有劲儿的原因是在哪儿？就是由于塑料扭矩给的没有那么大，扭矩给大了，它这不就断了吗？那你看这种金属的，怕高温吗？是不是它就不怕高温？同时来讲的情况下呢，金属钻子它的扭矩给的大，所以洗床单被套，包括洗衣服的时候，它就会生强有力的一个摔打力，它就能抡起来。这就是一台好洗衣机。其实洗衣机的这个工作原理很简单，只要你把这个电机给整明白了，基本上问题就不大了。同时你还要看哪儿呢？看这个内头。你比如说刚才这台白色的洗衣机，它是不是抡不起来？你看啊，这个白色的叫什么呢？叫提升筋。整个的提升筋呢只有1哪长，并且呢特别的矮。但是呢，你再看这台灰色的洗衣机，灰色的洗衣机它的提升筋呢是特别的长，看见没？而且非常高，形成一个扭曲的状态。这样的情况下，衣服呢在提升的过程当中，它就能提起来。同时内筒也非常关键，整个的内筒呢它不是平的，
你看它是方块形式的，但是这个方块呢太规整了，只适合棉的，但是不适合涤纶的。但是你再看这台洗衣机，它整个的内筒呢是大小不一的一个圆儿，有高的，有矮的，有大的，有小的。整个的内筒的摩擦力好，适合多种面料。这样的情况下呢，强有力的电机、加长提升筋、加高提升筋，内筒摩擦力好，一气呵成，衣服在里面这个转的过程当中就会形成摔打力，形成有效的摔打力，那这个洗衣机是不是就能洗得干净？还有现在的洗衣机减配呢是特别的严重，还得看后盖。你看啊，你像这个灰色的这台洗衣机，这块呢是零线、火线、接地线，但是你会发现它多出一根线。这根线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在内筒上了一根接地线，也就相当于什么呢？因为它是220伏的这个大电器啊，咱们内筒是金属的，里面还有水，中途添衣或拿取衣服的时候容易触电。你有这么一根接地线的情况下，是不是就防止触电了？这个洗衣机用的是特别的安全。还有一个，你买洗衣机的时候呢，你今天最好是把你的洗衣机给它放倒。为什么得放倒呢？因为呢，咱们在家里面洗衣服的过程当中，可能会高速旋转，这一高速旋转会发生严重的抖动现象。你的洗衣机严重抖动，是因为有可能减配了。你比如说像这台洗衣机10公斤的，你看这个叫什么呢？减震器，这一边只有一根，这一边也有一根，整个的洗衣机一共是有2根减震器。那你再看这台洗衣机，把洗衣机放倒，重点就看这个减震，它也是10公斤的。来，这一边是有1根、2根，这一边上面有1根，下面还有1根，也就是说整个的洗衣机一共是有4根减震器。那4根减震器那就极其的稳定了，在高速运转的过程当中，它不会发生严重的抖动现象，也不会产生共振，楼下呢也不会来找你，那就是高配的呗。所以洗衣机减配特别严重，你得会挑。如果说你按照我以上的步骤选洗衣机的情况下，你基本上选的洗衣机绝对就是没有问题了。千万不要买这种洗衣机啊！这种洗衣机在里面就只顾用，衣服在里面趴着根本就不转。衣服无论你是干净还是埋汰，老铁用上这种洗衣机根本就洗不干净衣服。好的洗衣机是啥样的呢？你必须得让里面给抡起来，让衣服形成摔打力。这样的情况下吧，把衣服上面所有的脏东西全部都摔干净，这才是一台好的洗衣机。记不住的点赞收藏，以后留着用。